焦点话题。关注新闻焦点，解析话题观念，欢迎您一起来关心本周的优势焦点话题。我是张志斌。高雄市长韩国瑜和鸿海集团的总裁郭台铭是否参选总统一事，可以说是所有关心台湾的人最近热议的焦点。之前连续2集的节目跟您分享的也是相关的主题，而今天想跟您谈的还是跟这个有关，但是我想谈的重点呢，其实也可以应用到美国乃至于任何的国家。希望对于不是台湾背景的观众朋友来说，也有参考跟思考的价值。韩国瑜30几岁就当上立法委员，曾经风光不可一世，但后来却退出政坛，沉潜了17年，直到担任台北农产运销公司的总经理，开始接触基层大众，特别是农渔民之后呢，他渐渐的回到了大众的视野当中。后来，他到高雄担任国民党的高雄市党部主委，并且投入了被外界认为毫无胜算的市长选战。他一开始从一个人孤独的在市场、在路边跟人打招呼、握手，争取草根民众的认识跟支持，也就是所谓的一瓶矿泉水、一碗卤肉饭打天下。到后来吸引了数以万计的支持者追随，最后高票当选高雄市长，进而成为国民党总统大选热门人物。靠的是他的亲民和诚恳，以及生动而浅显易懂的表达方式，也就是所谓的接地气。而他在当选之后呢，也马不停蹄地推出各种发展高雄观光的计划，并且到处去国内外推销高雄的农渔产品。虽然有一些成果不见得理想，也跟他当初的竞选口号有差距，但看在基层民众的眼里，会觉得他真的很努力地为高雄打拼。这就是为什么基层的韩流热潮至今仍旧不退，许多支持者不挺蓝不挺绿，只挺韩。很多政治人物会拿韩国瑜讲过的话来字斟句酌，攻击他只会讲口号、画大饼，缺乏实质的政策论述。至于学者专家、媒体名嘴在讨论韩国瑜现象时，也会搬出一些像是政治学或传播学的理论跟术语好比说要解构韩国瑜的政治符码或者是话术的内涵之类的，文绉绉的把韩流描述成一个精心设计的政治宣传产物。另一方面呢，当郭台铭宣布投入国民党总统初选时，除了绿营会质疑他是否会因为在中国大陆大量的投资设厂而影响到两岸政策之外，绝大多数的政治评论乃至于中产阶级的民众对他的反应都很正面。大家看重他的经营管理能力，认为他有办法振兴台湾的经济，加上他出身基层，白手起家，因此不会把他归类于高高在上的富商豪门，觉得他会了解民间疾苦。坦白讲，外界对他们2个人的评论未尽公平，也都忽略了一些因素，但会得出这样的结论呢，却也其来有自。在上星期的节目当中，我曾经分享过，韩国瑜的庶民语言和亲民的作风是当今政坛缺乏的。但台面上那些高学历的政治人物呢，似乎都没有理解这一点，还是以见缝插针、酸言酸语的方式来抨击他，让基层民众与部分的中间选民感到厌烦。而这些传统政治人物及其支持者对于韩国瑜居高不下的支持度，也只会归因于基层选民无知、容易被夸大的口号所蒙骗，而没有去深自检讨自己的态度，更不会试着去体会那些基层百姓的心情。至于郭台铭，很多人欣赏他的意志坚定，虽然知道他对人严苛而且霸气十足，不见得会是个广纳民意、察纳雅言的国家领袖，但却仍然希望他能够带领国家找出新的方向。今天节目的主题是韩流与台风反映的民意落差。想要说的就是韩流也好，台风也罢，反映的正是精英群体与草根民众在思想上与生活上的差异。之前我曾经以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为例，说明何以广受都会精英支持，看来胜券在握的希拉里·克林顿会被饱受各界抨击的川普给击败，让全世界都跌破眼镜。当初川普就是深入基层，用既草根又直白的承诺呢，争取到了广大的农业工业区的选票。但从川普当选直到现在，还是有许多人将他的当选归咎于支持者没知识、没水准，而没有回过头去想想，
到底民主党的政治主张是否真的如同自己想的那样既正确又崇高？是否能够真正的满足广大基层的物质上和心理上的需求？支持韩国瑜的人未必没想过他可能欠缺足够的治国的经验，但是他们欣赏的是韩国瑜的直白、真诚与勤奋，也就是所谓的勤政爱民。支持郭台铭的人也不可能不知道他在大陆设厂的规模，更不可能没想过郭台铭的霸气作风与雷霆手段跟美国的川普呢有相当多的雷同之处。但是他们却仍然选择要挺韩挺郭，显示出来的呢，其实就是民心向背。而这儿所指的民心所向的，不是只有蓝绿统独，而包括了对台湾近20-30年来政坛充斥的精英政治与权谋利益感到了厌倦。坦白讲，这样的民之所向，标榜白色力量的柯文哲当选台北市长时就已经昭然若揭。只是台面上的政治人物，不是选择视而不见，就是见树不见林。他们只看到社交媒体与网军影响舆论的力量，而没有深入探讨事情的本质。2年下来，各党各派的政治人物都学会了开粉专、请小编、上网红直播，但是呢，回归苦民所苦、勤政爱民本质的，却寥寥无几，屈指可数。当然，一个总统级的候选人绝对要有明确的路线和政策蓝图，而不只是亲民或者受欢迎就足够的。但我要强调的是，如果自誉为政坛精英或是高知识分子的选民还不愿意放下成见，只是一味的指责这些广受基层民众欢迎的政治人物是肤浅骗票的话，就等于是瞧不起他们的支持者。而就算这些所谓的政坛精英，甚或说我们所谓的中产阶级的高知识分子选民，能够理解基层民众的难处和心声，但却不愿意去调整自己的心态跟作风，仍然以高高在上的方式来教育甚至教训基层选民的话，只会更进一步的让国家社会走向两极分化。今天的优势焦点话题就跟您分享到这儿。再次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关注新闻焦点，解析话题观念，优势频道 U Channel 焦点话题。